Hello， 大家好，我是 Max。今天这期影片是我们的2万订阅特别篇，然后我特别用这个影片的时间跟大家轻松聊一下一直以来大家都想要知道的一些问题，然后把这些问题全部都收集下来，然后针对每个问题我去做我这个方面的解答，然后希望可以给大家一些不一样的看法跟见解。这些问题包括说我2025年最看好的一些赛道项目啊，或者说为什么经营 YouTube， 或者说我的学习经历，然后怎么样更好的学习。如果你想要成为币圈研究员，你想要成为币圈 YouTuber， 有什么样的建议？我研究代币的时候是怎么样的一个研究方法，然后会看什么样的资料等等的。如果你想要知道这些问题的话，那就继续看下去吧。先简单跟大家介绍一下，目前 Max Crypto Space YouTube 频道已经走过4年，现在是第5年的一个时间。创立的时间是2020年的8月份，那时候在研究就是加密货币，然后就慢慢的把一些资料放在上面来，然后没想到就是大家很喜欢我的影片，然后也就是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从这些问题开始吧，希望你可以更了解我，然后如果有任何想要知道的东西或是想要问的问题，也可以留言在下方让我知道。好，马上开始吧。2017年毕业，在美国，然后毕业之后我就找了第一份工作是航太工程师，然后那时候就有一些就是存款嘛，那有存款之后就会想要去碰一些就是投资的东西，然后美股自然就是在美国最理所当然会接触到的东西。在学习投资美股的过程中，就会看一些就是美股的 YouTuber， 然后或是学习一些资料，然后就会偶然听到有一个人在谈论比特币跟加密货币，然后他们那时候就是讲说比特币是其中有在买入的一个资产。那因为这个关系，我就跑到网络上搜寻说，比特币是什么？然后就去找到了 Bitcoin 的白皮书，花了一点时间去阅读这个白皮书。后来发现说，这个东西也太酷了吧？为什么可以现在才发现一个这么酷的东西？我那时候还在很早期的阶段，2019年比特币好像才一颗8000还7000还8000美金吧。然后那时候研究了一番之后，我就决定就是以小部分的份额，然后买入了一些比特币，然后真正开始成为了一个 Bitcoin holder， 然后成为一个正式进入币圈，然后开始我的旅程。那在买入比特币之后，然后就发现说，为什么市面上还有除了比特币之外，还有其他一些加密货币，比如说币安的平台币啊，然后狗狗币啊等等一些加密货币。那时候觉得很有趣，爬了一下文，发现在华语圈好像很少看到有这方面资料的东西，我就慢慢的去爬文，然后去找英文的方面的资料，然后把这些英文资料慢慢的聚集成一个一个的影片，然后把它发在 YouTube 上。所以怎么认识比特币的？那就是2019年的时候发现了比特币白皮书，然后阅读发现比特币也是太猛了吧，然后就爱上了这个世界。发现了比特币这个东西，然后发现其他一些山寨币之后，我发现了华语世界里面的币圈好像很少人在讲一些基本面跟科普的东西，比较多人把比特币或是加密货币当成一个比较投机性的一些投资资产跟投资市场，大家去看就是技术面的线图，然后去操作比较偏交易 trading 的方面，比较不会管说后面这些每个项目后面代表的意义，比如说他想要做成什么样的愿景，他有什么样的目标，然后他想要达成什么样的东西，让世界运转得更美丽等等的。那我的想法是我那时候就比较偏价值投资的一个表现，我想要知道说这个项目创立起来，把炒作拿掉，我们把一些就是投机的部分拿掉，还剩下什么东西，我就想要跟大家分享这方面的 discovery。 所以那时候就慢慢的去爬每一篇的代币，然后每一个项目，然后去发现他的创办人是谁，他背后的团队怎么样，慢慢从一些比较基本面的方式去找寻那个项目，然后希望可以给大家一个不一样的一个视角跟不一样的资讯，不要大家就是华语圈都只是谈论技术面，然后这个点位买，这个点位卖，好像你就是只是当做一种赌博工具而已。然后会希望说大家以投资长期持有者的就是方向去持有这个代币。这个就是我创立 YouTube 的契机，就是想要分享更多这方面的资讯。没想到做着发现说也有一大部分人喜欢这样的内容，然后就是继续支持着我就是做 YouTube。然后那时候我发现就是好像发前1-2个月还2-3个影片的时候都只有几个人观看，然后那时候每个人只要有人在下面留言，我就会非常兴奋的去就是回应他，然后就是那时候觉得说每一个留言都是感觉好像在鼓励我继续把这个 YouTube 频道做下去。那如果包括你现在去看我那时候在最新的几个影片吧，像是 Crypto.com 的完整分析，那时候很多人对 Crypto.com 金融卡感兴趣，所以就我自己来讲是一个比较对于风险比较敏感的投资人，我比较保守一点，所以你想要说服我投资任何钱在任何项目，我需要去做完整的风险分析。看到大家
家在介绍 Crypto.com 的时候，会比较从就是比如说这张卡可以做什么，它可以赚多少钱等等的一些方面去介绍，所以很少人提到说 Crypto.com 作为一个发卡公司，它背后有什么样的安全依据，它的发卡牌照啊，它的一些安全数据等等的。这个影片其实是比较偏向于比较保守方面，就是说如果说你现在想要办 Crypto.com 这张卡，你需要去考虑什么样的东西，那 Crypto.com 有没有安全执照，有没有通过监管预测等等的一些东西，后来发现表现也还蛮好的。然后再来就是比较科普的一些内容，比如说比特币的10分钟学会区块链跟比特币，然后那时候简单的分类法，第一次进入币圈你会怎么样的分类。其实你可以从我影片的就是发布过程看出我自己的学习渠道吧，就是说我在了解完一个项目之后，然后慢慢的去追加一些资讯，然后把它整理成一个比较完整一点的影片，然后包括就是以太坊的投资攻略啊，然后山寨币的一些项目完整分析，像 Polkadot 啊 Chainlink 啊，然后那时候流动性挖矿也是一个大家很有迷思的东西，大家想要去挖就是100%、200%、300% APY 的流动性挖矿，但是又不知道背后的运作原理，所以这个就比较以就是图像化、比较动画的方式去告诉你说流动性挖矿的一些风险。这个影片我记得很深刻，就是因为我这影片真的做了超久，就是包括说搞懂背后所有的运作逻辑，然后去做 PowerPoint， 然后写好稿，然后之后再把所有的图像化变得很漂亮，所以做很辛苦，然后发现就是回响也还不错。然后再来我的选币原则比较偏就是价值投资，然后看价值投资可不可以运用在币圈上面，然后CRO 投资分析，然后 NFT 的介绍。你就看我前面的一些影片内容就比较偏就是科普性的，因为那时候我的影片制作流程是一个非常的小白的 YouTuber， 就是我那时候会先把我自己的文字稿打好，然后去转身去做 PowerPoint， 然后做完 PowerPoint 之后，我就会用就是录制影片的方式，就先把我的声音录起来，然后再就是接续 PowerPoint 的那个时间轴，每个投影片这样去分析，然后投影这样子，然后最后把全部东西弄起来之后，再把它剪接在一起，然后再继续做一些那个封面啊，然后真正的调整。所以我那时候上片的速度大概是1个月上一片吧 ，part time 在做，所以那时候不是全职，现在也不是全职啊，但是现在找到一个方式是可以就是以就是比如说我露脸啊，然后跟大家就是比较闲聊的方式去分享我那些资讯。前面到现在这边都是还蛮科普性的内容，然后一直到就是那时候中途有停更一段时间，因为我回台湾去当兵，然后当兵的时候就是刚好的碰上了就是 Terra Luna 的就是死亡螺旋事件，然后发现说很多人对去中心化那个 DeFi 失去信心，然后再碰到就是 FTX 11月11号倒闭，那时候印象很深刻，刚好在当兵的时候，那时候也在 IG 上继续更新，但是 YouTube 是真的没有时间拍，然后后来去刚好因缘际会受到脑哥邀请，然后去帮他经营一个品牌叫做练习生，你要去看练习生的一些内容，他的币圈知识库、学币圈新手入门，那时候很多的文章都是我一篇一篇改出来，就是练习生有专业的写手，写完之后我会去做所有的文章的那个review， 然后看一下有没有需要修改的地方，所以你去看一些东西其实是非常偏向我以前写过的一些影片内容稿，然后会比较类似一点，当然后面就是他们的一些写手增加了一些更多的一些资讯，我觉得是还蛮不错的东西。所以如果说你对于加密货币感兴趣，然后比较喜欢用文章的一些内容科普方式去做学习的话，也推荐大家就是练习生这个品牌，然后可以去爬一下文，然后了解一下就是每个区块链是什么啊，比特币什么啊，以太币什么啊等等的一些资讯，我觉得还蛮不错的。然后现在他们也做的还蛮好的，这个是为什么创立 YouTube 频道跟这个契机的问题。然后那时候也在思考另外一件事情，就是盈利跟内容取舍的方式。比如说就是因为 YouTube 的广告费用老实说没有很高，就是说你如果要依靠 YouTube 赚钱，你光靠就它的广告收益几乎是活不下去。然后那时候我又花了很多时间去做科普影片啊、拍影片啊、剪影片啊等等的一些东西，花的时间一定跟那个赚的钱一定不成正比。能够持续下去，应该就是依靠着说大家在那时候在 YouTube 影片下面留言啊，或者你按赞、订阅啊等等的一些支持，然后让我继续可以把这个兴趣做下去。那时候还是真的是兴趣。然后后来思考了一下，就是你能够赚钱的内容，就是比如说你去接一些业配，跟就是观众想要看的内容，还有我想要让观众知道我觉得有价值的内容，像一个不可能三角一样，就是在做就是 YouTube 内容取舍的一些问题的时候，真的会碰到这个事情。等一下可以跟大家再多聊一些这种东西。有，如果你刚刚有听到我那个故事的话，你就知道我自己有投资美股，然后但那时候投资美股就是想要就是比较投资个股，就是说真的会去了解，去观察每个公司的财报，然后去了解它这个公司的营运方式，然后去投资这个股票。但是随着我对于币圈越来越深入的研究，作为一个币圈研究员，我真的没有时间再去，就我自己有个 full time job， 这是一个全职工作，然后我的兼职是做币圈的研究员跟 YouTuber， 然后写 Substack 文章，我真的没有余力去做
美股方面的研究，所以我现在对于美股的策略就是比较偏，就是直接投资它的S&P 500或是一些比较大的一些 index， 然后去每年拿固定的 beta 收益这样子，这是我的美股策略跟有没有投资美股。那这个就回到我们刚刚聊到说，就是 YouTube 上的内容，因为它是 YouTube 是有个演算法机制的，所以它鼓励你创作观众想要看的内容。但是我就又有遇到一个难题，就是观众有时候想要看的内容不一定是我觉得有价值想要传达的内容，这就是一个非常两难的一个东西。我觉得有价值，然后想要传达给观众的一个我觉得很重要的东西，却不是观众想要看的，所以会导致 YouTube 的演算法推不出去，然后没有办法让更多人看到这些内容。但是我在想说，那我要怎么样达成这件事情？包括另外一个东西就是盈利。我 YouTube 现在依靠着兴趣做 YouTube， 总有一天我会没有时间做这个东西，我无法再依靠着兴趣继续做下去。让我继续营运下去的一个最大的原因，就是我需要找到一个方式来收取一些就是盈利模式，我需要把这个盈利模式弄起来，然后就因缘际会看到 Substack 这个电子报平台，然后就是在写电子报的时候，可以让大家就是以付费的方式来订阅这个电子报。所以我那时候的想法就是很简单，我想要，因为我一直来都想要更深入的调研项目，然后去做一些基本面的分析，所以我那时候就想把一些东西更好的整理在电子报里面，然后以就是让大家可以用付费的方式成为会员，然后支持我的独立研究。然后那时候 YouTube 的话，我依然想要做比较偏科普内容，因为这个就是比较大家想要看的，大家能够看得懂的资讯，我觉得也一样很重要。但是现在来讲，有更多一些很厉害的品牌专门在做科普内容，比如说脑哥或是一些其他的 YouTube 平台一直在做科普方面的教育，我觉得让他们去做科普的教育非常棒。但我想要做的事情是更深入的项目研究，所以就成立了我的 Substack 电子报。营运下去，我觉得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就是比较 complementary 的一个结合，就是说在 Substack 上面我会花比较久的时间去写比较长的文章，然后去深入的研究的一个项目，然后在 YouTube 上面我会比较让大家以比较科普的方式去了解这个项目，然后大概知道他在干嘛。如果你想要再去更深入的研究的话，你可以去 Substack 看完整文章这样子。所以现在是一个还不错的方式，然后也包括帮助我找到了一个盈利模型，然后让我可以继续用这个盈利模式去做社群，或是去support 我自己的独立研究，然后帮助我去跟项目方谈一些比较深入的一些，比如说1对1访谈啊等等的一些东西。所以 Substack 对我来讲非常重要的一个东西，像是 YouTube 跟 Substack 两个合而为一，然后一个都分不了。我觉得我可以分享一个我有史以来进币圈最失败的一个项目 Sora 这个项目，投资Polkadot， 但是我对 Polkadot 的生态系非常的着迷，作为一个 Layer 1它的整体架构非常喜欢，因为喜欢 Polkadot 这个项目去研究它上面的一些子网，它上面的一些平行链。那时候看到 Sora 这个项目就觉得非常新奇，他想要做的事情是作为 Polkadot 上面的第一个 DEX， 然后那时候看到 Sora 的时候，我就去研究了一下后面的一些运作模型跟愿景。但是那时候我才刚进币圈，对于像是 Tokenomics， 像是代币经济模型啊，对于它的一些增发模式跟通膨率没有一些很好的了解，导致说我在买入这个代币的时候没有去看它未来的增发能力，以及它可以增发多少。然后包括我也没有认真去研究说它背后的营运团队，我就是光看它说，我们要成为波卡上面的第一 DEX， 然后就买入这个代币。那时候买入的时候是多少？那时候最高涨到800多块钱吧，我买的时候可能是400-500块钱，然后那时候涨到800块，觉得这个项目成了。结果他后来发现因为那时候波卡在平行链拍卖，他们一直没有想要去拍卖平行链，那时候很怪。但是社群一直想要让他们上，就是去争取平行链的这个位置，然后真正的参与到波卡生态系里面。然后后来跌到现在已经跌到快要归零了吧，总共的 market cap 才28万美金而已。那时候是在多少钱？100多块钱，100块钱的时候大概出场。那时候觉得说这项目去研究它的增发模式跟它的通膨率之后，发现这项目好像不太行，然后就是承认我自己看错了，然后那时候研究的也不到位了。老实说，那时候刚进币圈真的是很多不懂的东西，买入了这个项目，后来就是认赔出场，然后现在也是跌到快要0块钱。这个故事很少跟大家讲，但是就是算是我进币圈最失败的一笔投资，因为这个失败的原因去学习了，比如说 Tokenomics 的重要性啊，然后包括一些东西慢慢的 apply 在我未来的一些投资的项目上面。所以我现在对于只有流通可能 5%、10% 的一些项目，包括可以无限增发的项目、通膨率高的项目，我就会格外的小心，然后去注意这方面的风险。
如果你去看我 Substack 写过的一些研究报告的话，你会发现我去破很多的数据网站，因为链上数据是我认为币圈相较于股市最重要的一个东西。像股市你能看的数据没有很多，他们的数据都是比如说每个 quarter 的财报，每一年的财报，或是他们的 forecast 等等，我认为比较属于落后指标的，因为你看每个 quarter 的财报，他们是 Q2 了，但是在统计 Q1 的财报，他们 Q1 做了什么，但是不一定能真实反映现在的股价、现在的价值。那币圈的好处在于链上数据是随时更新，而且公开透明，所以你在做币圈的一些调研的时候，你需要去看链上数据，然后去观察这个链上数据，去换算出这个项目真正的基本面价值。好，这个是为什么链上数据很重要。那现在链上数据的网站有很多种，你现在可能可以挑出1000种链上数据的网站，怎么去选择去观察网站，就是个人偏好问题，就是这个网站能不能做到你想要做的东西。比如说 Artemis Terminal 是其中一个我很常用来做公链比较的网站。那包括他们作为链上数据网站，他们一直在推出新的一些功能，新的一些东西。之所以喜欢用 Artemis， 是因为它有一个直接 chain compare 的一个功能，能够让你很清楚的看到，比如说它的日活跃用户数啊，它的 daily transaction， 它的 stablecoin supply 上面的稳定币有多少，然后可以去做这方面的一些调研，像 linear 跟 log， 它也可以就是帮你弄出来。这是我为什么喜欢 Artemis 来看公链数据的理由。但是同时，如果你想要看，比如说revenue generated 这个项目赚了多少钱，你可能会去 Token Terminal 看，或是如果你想要去看其他的一些内容，你可能会像是 Bitcoin ETF、Ethereum ETF， 你可能会去搜 value 看。所以各种不一样的链上数据平台没有跟哪一个比较好，但是就是看他们 API 抓的是哪里。因为很多时候像 Artemis 作为一个平台，它也会去抓别的平台的数据，比如说你看这个 TVL 的数据，它就是 source 是 DeFi Llama 抓过来的，你也许也可以直接去看DeFi Llama 来看 TVL， 像 DeFi Llama 也是我们常用的一个链上数据工具，可以看各个 DeFi 项目的一些 TVL 啊、活跃用户数啊等等的。只是 Artemis 是它本身就有个 chain compare 的一个 sidebar， 很清晰的看到每个加密货币区块链的不同点这样子。好，这边插播一则工商新闻。那如果你自己有在找使用借贷平台，或是自己有在找美金出金的一些平台的话，我可以介绍我自己有在使用的一间平台叫做 Nexos。那我主要会用 Nexos 来做2个服务。那 Nexos 是加密货币里面一间非常大的加密货币借贷平台，主要用它做2件事情。第一件事情是，如果你有额外的稳定币或是一些代币，你想要长期持有，你想把它放在一个地方赚取收益的话，他们提供一些比较高利率的一些回馈，像是比特币有6%，这些都是 flexible， 就是你随时可以移入移出的一些利率。那稳定币最高有 9%， 如果你想要做更高的一些利率的话，你就可以 earn in Nexo， 就他们自己的平台币，或是你会 lock in 你自己的稳定币在一段时间里面，比如说3个月，它会给你更高的一些收益。但这个就是对于风险的一个转换，就是自己去考虑一下。那如果你自己是10万以上美金的资产，你想要使用 Nexo 的服务的话，你就可以变成他们的 private client， 他们的私人客户。那成为私人客户有哪些好处呢？你会有自己的一个 relationship manager， 因为他们现在把自己Nexo 的平台从借贷平台 rebrand 成一个资产管理平台，所以他们不只想要做加密货币，他们想要做股票，他们想要做期权，他们想要做不同的金流加密货币金融的服务。你会有一个自己的 relationship manager， 然后自己的借贷利率，然后你会有自己可以做 OTC service， 你想要做场外交易的话，他们可以帮你做这件事情。不同的一些 perks， 你可以去这个网页上看一下。然后再来第2件事情，我会拿 Nexos 来做的事情是，主要是做出金的一个功能。他们在11月25号2024年发了一个新的功能，是 Industry First Personal USD Accounts， 等于说如果你使用 Nexos 开了一个账户的话，他们会配一个专属的个人美金账户给你。那等于说你就可以用这个美金账户去做收款，收 USD， 或是你去做支付，用自己的 USD account， 然后出金到你自己的其他银行。以这个方式来做的话，就是以 Swift 的国外汇款方式。那我也在之前的文章跟影片里面介绍到，使用 Nexos 来做就是加密货币的出金方式。所以这个是2大我会使用 Nexos 来做的功能。如果你有这方面的需求，然后再找相关的平台的话，可以考虑使用 Nexos 的服务。那我就再次感谢 Nexos 对这个影片的支持。我是在台湾读到高中毕业，然后来美国读大学。读完大学之后，就顺理成章在美国工作，当工程师。然后刚刚有聊到为什么进入加密货币嘛，就是因缘机会看到比特币白皮书，然后看到了就是山寨币的一些介绍，然后慢慢的进入这个币圈，就是 appreciate 去中心化的一些优势。平时的学习的方式，如果是币圈的话，那时候我学习的时候还没有 ChatGPT， 那时候我们学习的方式是真的是去没有捷径，就是去爬每一篇
篇文章去了解说，比如说我爬的第一篇文章是区块链是什么，然后在讲区块链是什么的时候，他举到比特币跟以太坊，然后我两个名词如果我都不知道，我就去看比特币是什么，或者去看以太坊是什么，然后在讲以太坊的时候，发现他有讲到就是智能合约这个功能。那时候在读以太坊是什么的时候，我又不知道 smart contract 是什么，我又去看 smart contract 是什么。那如果在看 smart contract 的时候，他又聊到说每个不同的程式语言，像是 Rust， 像是Solidity 等等的一些差别，那你就会去更加的研究说Solidity 是什么，然后 Rust 是什么，就是慢慢的从这个方式去找寻你想要得到的答案，慢慢的去爬文。所以推荐大家可以去做这件事情。但是现在有 ChatGPT， 所以你现在能做的事情是用 ChatGPT 的方式，把它当成一个币圈的老师，然后去问他一些问题。之前在就是学习 Crypto AI 的时候，因为很多知识是 AI 相关领域的应用，那我就会用 ChatGPT 去每一个词去叫他解释给我听，然后去更加深入的追问，一直问，然后得到我想要的答案，然后把它整理成出来，然后变成一个你自己认知的一个框架。然后 once you have 就是你自己的认知框架之后，你去看别的文章的时候，你就可以慢慢的学习他方面的看法，然后举一反三。那像是我在写项目研究报告的时候，比如说你看Cardano 好了，每一个数据背后来源我都会把 source 附上去，然后让大家可以很清楚的知道我从哪里抓到这个数据，然后包括我自己的一些想法。写研究报告就是想让大家能够按照着我的思考逻辑去了解，然后去举一反三，然后看说我这个地方我跟 Max 有不一样的想法，我觉得应该是这个样子才对。那我希望如果你有这方面的那个想法的话，我觉得很乐意就是听你跟我分享。电子报的会员的话，你可以直接去看我的币圈投资组合，更新的时候就会跟大家讲说我的更新，然后你可以看到我的投资理念啊、选币原则跟就是专注赛道跟投资组合。以一个比较 high level 来看，我的投资组合是周期的变化会有不同，比如说我在牛市初期跟熊市跟牛市初期的时候，我的比特币跟以太币这种比较偏蓝筹币占比就比较高，可能在 50% 或是 60%， 然后其他的一些 40% 分配到一些我看好基本面好的山寨币。牛市初期跟中期的时候，我的蓝筹比例会慢慢的下降，然后转移到一些我看好的山寨币，因为我认为市值比较低的话，就是潜力会比较高，你能够在牛市爆发的程度也比较高。当然是根据每个人的目标不一样，会有不一样的差别。我有写过一篇叫做牛市布局策略，然后我可以把它放在影片资讯栏，就是根据你每个人的目标，牛市周期你想要达成什么样的目标会有变化。那如果你想要10倍或者100倍，那你的配置一定是不一样的。所以我自己的配置可以分享给你看，但是一定不会是你可以直接去照抄的一个东西。所以我的资产配置除了50%、60% 的蓝筹币以外，就是分配到我关注的几个赛道，比如说 DeFi 赛道，我看好了几个项目，然后包括就是 Crypto AI 项目也是现在很热的一个趋势，然后会有什么样的项目可以去观察跟投资，然后还有就是比较偏公链跟就是那种 infrastructure 的赛道 Oracle 啊 Chainlink 啊等等的，这个是我资产配置。如果你对于完整的资产配置有兴趣的话，去看我的币圈投资组合，我一样把链接放在下面，但这个就是 reserve 给就是用付费支持我的 MCS 会员。像是我的项目研究报告的这种项目啊，比如说像 Sui 啊、Pond 啊、BitTensor、Polygon， 这个东西都是我不只去看白皮书，不只去看网站上面的一些数据，而是去观察别人的写的研究报告，去观察每一个项目创办人、创办团队的单独的 podcast， 他们自己的访谈，然后去了解说这个创办团队到底脑袋想的是什么，他们是不是说一套做一套。最好得到资讯的方式就是这种第一手的资讯，直接去看创办人他对你讲的一些数据，他对你讲的一些想法，来去了解他想要在这个项目达到什么东西。所以这个是我认为我自己能够做到一些事情，得到一些 alpha， 然后把它分享在就是这种很完整的就是基本面项目研究报告里面。这也是我认为我的项目研究报告跟大家不太一样，跟其他人不太一样的原因，是非常深入，然后不会用一些比较很多就是你看不懂的一些名词跟你讲，而是追根究底跟你讲说这个项目跟其他项目差别在哪里，为什么你应该注意这个项目。这种比较深入的研究报告，可能我需要花1个礼拜多去收集这方面的资讯，然后再开始去写稿子，然后去校稿，然后去看就是别人的研究报告，然后来看一下我是不是有缺失什么样的内容，然后把它补上去，然后变成这个东西。问我说研究个代币能不能买，就是能不能投入，可能会更快一点。比如说我就会去看它的代币经济模型，因为很多时候小市值的加密货币它并没有那么多的资讯去给你做研究啊，你唯一能看到可能就是一些链上数据，它的日活跃用户啊，它的盈利能力啊，它的持有者数量等等的一些资讯。那我可能就会去看这些链上数据，然后跟你大概讲一下如果说我想要投的话，我觉得应该不会被割，或者我觉得一定几率不会被割等等的一些，就会比较快一点。这个问题我有回答过，在我的就是
群组上面里面有分享过，就是说我一直认为说，就是加密货币跟区块链这个东西是一个长久一点的趋势，所以我希望大家进来的时候不只是去投机，然后想要就是翻身这么简单，而是说未来这个东西一定可以成长到跟就是股票一样的市值、一样的重要性。大家进来的时候，如果可以因为我的原因，然后去了解到，这个项目想要做的东西是 A、B 跟 C， 而不是你买入这个代币只期望它可以10倍涨幅或是100倍涨幅，你就离场了。当然就是 take profit 还是非常重要，但是我希望能够让你看到不一样的一面，是这个项目它真的想要有改变未来的一些决心，它真的想要做出一些改变。 DeFi 真的想要让就是没有就是银行 service access 的人去得到这方面的服务。 Crypto AI 真的是想要反抗或是提供给用户另外一条路，相较于就是中心化的一些 AI 服务，抗审查，然后透明公开等等的一些资讯，这些真的是有价值，而不是真的是大家来讲来炒作，只是想要把币价炒高的。在区块链跟币圈 Web3 里面有很重要很厉害的一群人，就是 Web3 的创业者们，认真想要改变这个世界，然后去创出这些项目，而不只是想要割你韭菜。那我希望借由比如说1对1访谈，借由我写入比较深入的研究报告，让你可以看到这一点，然后让更多人知道这一点，然后也许他们觉得这个兴趣这个也很有趣，然后跟我的想法不谋而合，然后去做更多这方面的内容 produce， 然后我可以启发更多的人。这个是为什么我想要开社群，这是为什么我想要做这种 YouTube 频道，为什么就算没有赚很多钱，也许我去开 Uber 还赚比较多，这个是为什么我想要做这个东西。不讲看好的项目好了，因为觉得看好的项目我已经分享在就是我对于会员的 AMA 里面，我都讲过我看好的项目跟我看好的一些叙事发展。我觉得我可以聊一下2025年我想要看到的一些东西，因为2025年对我来讲是非常不一样的一年，所以这就是美国这边的币圈监管软化，像是我们有了个新的总统，然后我们有就是支持加密法案的 Pro Crypto 的参议院跟众议院，等于说美国整体的状况处在一个非常好的状态，然后我们现在就是需要创出不一样产品的一个时间，所以我希望在2025年看到的东西是最 bullish 的几个赛道或是叙事，比如说是RWA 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叙事，让传统金融的资产能够真正进入 Web3， 去 leverage 去使用区块链的技术跟 Web3 的一些应用。那 RWA 是因为着监管软化而去看好的一个赛道。那如果你想要知道 RWA 赛道里面有哪些项目，或是哪些值得投资的项目，你可以去看我的投资组合，我会跟你讲说我 RWA 我投资哪些项目，然后为什么看好它。然后再来第二个是 Crypto AI 嘛，作为2023年2024年的主趋势，慢慢的从外部转移到 Web3 里面。为什么我认为 Crypto AI 是会引领这整个牛市的最重要的叙事，我也讲在里面。再来 DeFi 嘛，就是作为监管软化之后，大家还记不记得 Uniswap 被那个 SEC 告，就是 DeFi 能够做的创新有很多种，因为我们经过200-300年的金融，我们都知道金融能够玩出什么样的产品。当它搭到区块链跟搭到一些其他的技术叙事的时候，是不是可以创造出不一样的东西？比如说我们从最早期 DeFi 热潮看到的 AMM 机制，然后 Liquidity Mining 流动性挖矿，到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就是比较 centralized 的流动性挖矿，更好的分配资产，更好的去做一些资产运用。我希望可以在2025年看到更多这方面的东西，然后包括另外一个也很 bullish 的东西是 Chain Abstraction， 就是说简化了一般人能够参与加密货币的一个过程，参与 DeFi 的一个过程。在未来你不再需要开一个钱包，然后去把钱从加密货币的交易所存到那个钱包里面，然后再去选到一个 DeFi 专案，然后去做资产的转换，然后跟使用。在未来你只要跟 AI agents 或是跟其他一些东西去做说，我想要把 A 资产换成 B 资产，你帮我做，那它就自动帮你去做这方面的转换。那这个是我在2025年想要看到的东西，在这一轮想要看到的东西越来越多，就是 To C， 就是真正给用户简化用户使用区块链方面的东西的产品的一些优化。作为一个就是 part-time YouTuber 跟 part-time 加密货币研究员，2024我们到底做了什么？2024年 YouTube 我们上架了30部长影片，那表现最好的前5名，第一个币圈被动收入很好理解，再来 Cardano 投资分析，这个印证了有多少人投资 ADA， 然后再来采访 Sui 的创办人 Evan Chain， 这个是很幸运能够在就是 Messari 碰到Evan， 然后跟他采访了一下，跟大家了解一下 Sui 到底想要做什么。再来 Solana 投资分析，我在写 Solana 研究报告的时候，它才80块吧美金一颗，现在已经涨到200多块，对。然后再来 CRO 最强更新，也是我们的前5名。然后我们前5名里面居然有2部是最近发布的，所以代表说这2部一来是可能是散户进场，然后去
推高那个 YouTube 的观看量，二来可能是真正这个内容是大家想要看的，对，所以总共获得32万的观看数跟 1.1 万的订阅者，那就再次感谢大家。再来 Substack 部分，我们总共写了25篇电子报，包括11篇的长文研究报告，这个是对于每个项目的深入研究，每篇都是5000字以上，然后包括我录了4部的 Podcast， 然后回想最好的3篇文章是 Sui、Cardano 跟 Crypto AI， 订阅人数正式突破2000人，那也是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作为一个不是全职在做 Web3 的一个币圈人，我觉得对于2024的成绩算是比较满意一点。最让我开心的是可以认识了很多真心支持我研究的观众。在就是有这个 Substack 这个付费选项之后，有点惊讶，很多人愿意这样的内容去做付费，那也是因为你们才可以让我在这个路上继续走下去。2024是个好的一年，我期待2025年可以给我们更多的发展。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也谢谢你看到这边。如果喜欢的话，帮我按个赞，让大家可以更多的看到我的影片，那或是在下面留言跟我说一下新年快乐。那我们这一部影片就到这边，那就感谢观看，谢谢，下次再见，拜拜。